it's very technical， 你要想办法把它讲成大家都可以听得懂，而且你要把它跟同学的生活经验做连结，因为就我而言，我对无人机我是完全无感这样子。好，那后来他们就去想办法，好，新闻评论无人机也可以讲什么？哦，他就讲到一些那个道德的issue，还有生活的方便性哈。比如说我去网络上购物，无人机直接把我的货物把货物放在我家门口，喜不喜欢？好，喜欢之类的。他只要这样子去想啊。好，那我每一年都会有一些 same-sex marriage， 好，那还有那个死刑哈，那这个是每一年都会出现的主题。好，那有一些会跟着当时发生的事情。好，那我上这门课有一个很大的困扰，就是英语系每一年都会有来自中国的那个交换生。那很多的新闻其实就是会跟那个国家的那个认同有关，还蛮尴尬的。最后的是实小啦，好，那实小我们也是这样子的概念，好，让他们有兴趣的主题，然后让他们去做发表，然后为了这个主题，他们必须 read a lot, write a lot。My name is David. I'm number 4. When I was 5, I like to keep pets. Now I'm 11. I like to keep plants. Hello, I'm Bruce. My number is 7. When I was 5, I like to eat pizza. Now I'm 11. I like to eat spaghetti. Hi, I'm Diego. My number is 14. When I was 5, I like watch cartoon. Now I'm 11. I like play computer games. 我们做什么呢？我们先让他们看一个绘本，那个绘本就叫 When I Was 5。好 ，When I was 5, this is the kind of toy that I like. Now I'm 6. Okay, this is the kind of toy that I like. 然后它就是一直重复。我5岁的时候，哈，我喜欢当什么？现在我6岁，我喜欢当什么？我5岁的时候我喜欢吃什么？像我6岁喜欢吃什么？啊，很简单的英语就是适合小朋友的。可是那本书其实在讲长大的改变，那我们就让他们去仿写。啊，写完之后呢，每个人写的都不一样，所以我们讲说那个 writing for real communication。好，国小的课本里面，如果仔细去看，国小课本每一个写的都是为了要抄句子、抄句型，它没有什么自己的 idea 在里面。啊，写完之后呢，我就让他们念出自己的 writing， 然后帮他们做一个这样子的班级电子书。好，所以大概是这样子的概念，我们就赶快再往下。对，所以我会讲一下我自己，所以刚刚3个是我自己过去的教学经验。好，然后因为有这样子的教学经验，因为我这样子的 principles， 还有我自己过去的教学经验，所以才想说，那去年我们就来做，应该是说今年初了，我们就来做了 Introducing Taiwan。然后等一下会看 Introducing Taiwan 我怎么带，然后有一些学生的作品，然后之后就带完之后，我对老师还有助教们提出了一些建议哈，就是你在实行的时候可以有哪些面向可以再去留意哈，这个是 Q&A。So this is the overview。好，来 ，My introduction， 我怎么带简介台湾？我其实这个简介台湾，我只给他们一个很简单的guideline，这个guideline只有7页还是6页而已，那就在大家的那个手上的那个都有印出来。好，我在学期大概第2周、第3周，我就把这个guideline给他们了。好，也就是说，我对台湾简介的整个活动，我就只有花这6张或是7张 PPT， 我就把它讲完。好，那目的是就是英语听讲，因为那是听讲课嘛，当时我在练习的时候是听讲课。好，那英语的听讲的学习，还有多文化的了解，好，那还有上台的技巧就很简单。好，听讲的练习，多文化的了解，还有上台的报告的技巧。OK，requirements， 好，我要求他们全部都用英语，那学生可以做得到，他们会一而再再而三的练习，所以不用担心，他们可以做得到。他们如果真的做不到的时候呢，他们自己会分配角色，他们会让比较能够讲的人讲多一点，比较不能够比较没有讲那么多的，可能就是负责比较简单的部分。那我自己只有说同一组的人都同分。
那我好像没有要求说每一个人都要讲啊，老师们你们可以自己去决定要不要规定每一个人都一定要讲。如果说你觉得参与学习 OK， 不见得要讲，那你可以不要求。好，我等一下还会讲的。那如果说你太大组的时候，你可能要考虑一下，要有个整组的分数跟个别的分数，因为看他有些人就是搭便车。好，所以如果是5个人、6个人，那个时候你可能要考虑，也要一半的分数是给个人的。好，那English 他们是可以做得到的。他们再怎么不行，他们会自己把他们要讲的每件事情都把它写稿子，然后背下来。不过我是规定呢，上台是不可以带稿子的，不能念稿，好，绝对不能念稿。我一直看着他们有没有，如果他们在讲的时候一直这个样子，我就走到台前，看你有稿子在前面吗？好，就是不准你要背，那我没有关系。好，那些英语演讲比赛大家其实都背出来的，好，除非你是 native speaker，native speaker 也有稿子啊。好，你要背没有关系，你要背到上台，然后讲到好像是 spontaneous talk， 那我服你，那你很棒。好，可是因为你有写稿子，你其实也有练习啊，那个没有关系。你如果觉得你很不舒服 ，you don't feel comfortable with your oral English，you want to write down everything，okay, before you speak， 那没有关系。好，可是你就是不能看着念，因为只要看着念，我就觉得你是在 read aloud， 你就不是在 speak 这样子。好，然后我这里有everyone in the group has to present， 因为是听讲课啦，我大概没有办法接受有人不上去讲，所以我规定每一个人一定要讲。好，然后我要求在你的简报档的最后一面要跟我讲 job distribution， 我那时候没有给个别分数，好，可是我要知道说，因为我有这个动作，所以他们自己知道我要分工平均，所以我只做到这样子而已。那我就在讲说，你用的每个资料你都要引用来源，好 ，photo credit， 好，或者是引用网络的消息等等，你就不需要把那个 URL 网址你都把它写上去，不能假装是你说的，好，不能假装这是你的东西，好，这是那个 copyright 的观念啊，虽然不是纸本，可是我还是要跟他们这样子要求。那 PPT 只能有单字跟片语，好 ，no scripts 就是严格禁止。然后呢，这个是比较难的。Okay, viewpoints from inside and outside。我后来发现，就是台湾警界，如果只是介绍台湾的风土民情，也就罢了啦。可是我想达到那个 multicultural 那个awareness， 所以我说你一定要从文化的观点来看台湾的这个面向，而且你要想说，外国人来看你介绍的东西，他们会对什么有好奇？他们可能想问什么问题？好，就是两个哈，就是你介绍的每一个东西，你介绍夜市，每一组大家都想讲夜市，夜市背后代表的那个文化意义是什么？你有没有去想过？它的来源，我问同学，夜市的来源是什么？他们想说，有，我高中课本有教，那个在元朝的时候，因为怎么样，我倒是不记得那一点了，可能同学高中历史还记得会讲那一点，我不记得那一点。可是我知道的夜市的缘由，好像是比较跟台湾的气候跟那个农村生活有关呢。这是我比较知道的。我说你要去看这 ，for everything that you present, you talk about， 它的背后，有一组很好玩，他说那个台湾很喜欢在他是讲那个 architecture 跟那个 building styles， 他说台湾很喜欢在建筑物的上面就是加盖违章。加盖违章，这个我倒是没有注意过哈，有这种事情啊，真的是那为什么？那槟榔西施是连国外的人都很想了解，为什么台湾这种槟榔西施的文化？槟榔西施文化，它不是一个活动而已，它不是一个一窝蜂的现象，它是一个文化。好，那这个文化背后，它是为什么？好，那我就会跟他们讲说，这方面你要去挖。我觉得学生这方面，可能是助教跟老师要去帮他们一把的。好，然后 outside in， 你怎么知道？就是比如说夜市台湾小吃好了，那你如果介绍台湾的小吃给外国人听，你觉得他们会对什么有好奇？他们发问的跟我们发问的不太一样不太一样这个可能要让
学生去访问外国人哈，然后请他们知道说对于这样的主题他们会想问什么样子的观点，好，或是外国人来看这个观点哈，他们是有什么样子的见解，直接把它介绍出来。好的 ，focus is multicultural understanding。好，然后这只是个举例，你如果有放相片哈，请跟我们讲相片是哪里来的。好，那你如果有陈述一个观点，然后不要假装那是自己的哈，我这个观点是从这个地方这个报道，好来的，那是一个美国的，因为 Senators Press 美国的参议院众议院忘记好的一个报道来的，好是讲台湾在限制美国牛的那个，因为是瘦肉精的关系，他认为台湾的这个政策似乎还缺乏一些科学的证据。是吗？是谁讲的？你要讲消息来源。OK，suggestions， 其实这些 suggestions 不是要求啦，可是你做到，会那个你的表现，你的作业会更成功。好，我要求他们 make good use of all modes of representation。你上台的时候，请尽量发挥创意，任何的表达形式，这是台湾年轻人的一个优势啦。好，你去想用任何的形式来报道，来介绍这个 Introducing Taiwan， 那老师们可以参考一下。好，或许在你的班上，你可以就是开放不同的形式，不是说你就直接规定哈。那最简单是 print 嘛，就是列印出来嘛。好 ，visual， 即使是在列印出来的东西或者是 PPT 里面，你可以放一些视觉的辅助，可能是 video 或者是图画都可以。有些声音，好，有些 video。动画，好，你可以带食品 real objects 来，好，增加效果。好，那你可以有 body movement， 你可以用演的演出来，好，用不同的模态、不同的形式来做表达。好 ，be creative in the format of your presentation。OK， 那刚刚是不同的传达的形式、讯息的类别、讯息哈。那这个是上台的演示的形式，你可以用最简单的口头报告、简报，你可以来演一场 interview， 可以呀，因为我是听讲嘛。也有学生，他是用演戏，日本的妈妈跟日本的女儿，好，女儿说我要出去跟同学玩哦，妈妈说 have fun， 好，然后另外一对母女，我不晓得是 A 班的还是 B 班的，另外一对母女是台湾妈妈跟台湾的女儿，然后女儿说妈妈我出去玩哦，妈妈跟谁？什么时候回来？你怎么穿这么短？好，因为他是那个主题是 parenting style， 他就用演出来啊，大家就印象很深刻。好，你可以用一个 slide show 影片档，哈，PPT， 然后可以用 poster， 你看海报展。OK， 你可以用那个round table discussion， 可以圆桌讨论。好 ，documentary， 你可以做一个纪录片。可以你可以做一个电子书，这些都是 presentation format。好，那我是鼓励他们尽量发挥创意来取胜，给他们这些选择，他们会觉得更好玩啦。好，你让他们选择这些不同的表达的形式，他们会觉得我可以玩得更嗨这样子。Try various ways to be creative or to get the audience 啊，然后那个跟听众的互动也是我都一直提醒他们的。很多同学因为可能上台用英语还是很大的压力，所以他们都觉得说我去台上把我准备好的东西讲出来，然后就任务终了。好，我说没有，你去台上，你讲的重点你是要让对方听懂，而且要有回应。好，那是报告。就是很多同学上台不管你听懂听不懂，好，有时候他就是照着 PPT 一样念，然后那个字没有讲清楚等等。我想天哪，这是到底是谁听得懂？好，没有，所以我一直要说，你一定要让观众听得懂，然后要让观众跟你有互动。好，所以就是想办法各种的那个 interaction， different ways to interact with the audience。你可以来一个 quiz， 有奖征答，大学生他们也喜欢。他们会准备一些小礼物，一包乖乖哈，或是一包多利多滋之类的哈，然后就那个学生喜欢，你一上台，然后你摆出3包 Doritos， 他们眼睛都开始亮了，就开始精神来了，好，然后就说答案就在影片中之类的哈，就是 at the end of our presentation, we're going to ask you 3 questions, and these are the prizes.
他们就会听。对大学生而言，食物还是有诱惑的哈。Q&A 一些互动 ，prizes call in 哈，那个现场的互动等等，这个是我请他们去发挥的啦。然后我建议他们 attention grabber， 这个我刚刚讲过了，好，然后我也建议说一开始的时候来一个 overview， 那这样子感觉上就很有条理。这个是 presentation 的一个很好用的一个小技巧。然后接下来呢，我就开始让他们去分组。因为是小班，所以我一个班级就只有不到30个人，好，那我就有办法让2个人或是3个人一组，好，那组员人数老师就要自己去决定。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主题哈 ，Cram School， 这个很值得讨论，台湾的补习文化，好，那食物，台湾的语言 ，OK， 然后为什么是那个中国东北？因为这2个是东北来的中国的交换生，好，台湾的建筑，好。不同的人之间的互动模式，好，比如说家庭之间，好，师生之间，还有那个雇主跟雇员之间，好 ，different social relationship 这些人，好，他们的 interaction， 好，然后台湾很特殊的文化，像槟榔西施的文化，衣着，好，而且它是那个原住民哈卡还有那个闽南的衣着，好，那新移民的这群人在台湾。还有节庆，还有夜市，那这一组食物，然后节庆，这一组呢，他说他介绍国家公园，那我有点不太知道怎么处理哈，因为我们要那个 multicultural， 你说那你有办法把国家公园的主题连接到多元文化吗？所以台湾简介我一定要绑着多元文化，而不只是台湾简介而已。好，我跟他们讲说 multicultural understanding is the focus。所以我一定要你进入到那个多元文化的那个内涵里面，对，因为这个表我都会放在 e-learning， 所以学生时都可以上台看大家是做什么主题，应该是他，所以如果有同学有这样子的主题，可能要引导他们，好去找不同的主题，好，那不同的人racial groups， 便利商店，台湾的便利商店文化也是很特别的，台湾的软实力。好，然后 parenting style， 这个也是很不一样的很不一样的。宗教，还有 dressing style， 然后还有 traditional arts，building， 还有台湾的政治。我在台湾简介没有做这件事情，可是我在新闻评论的时候，我有做一个工作。第1节课上到一半再来，那我第1节课的上半部，我就是小组讨论。好，那每一天那20分钟，我跟2组讨论哈，就是，每一组在报告的前2周，就是上周要跟我讨论说，我要请你跟我确定你的主题，不能再变了。